《伊索寓言》猴子捕鱼。哇哦，吱吱！有一只猴子常常在树上看渔夫捕鱼，他觉得很有趣，也想要试试看。看起来好好玩，我也好想捕鱼哦。有一天，猴子发现渔夫忘记把渔网带回家了。猴子高兴地说：哇，有渔网，太棒了，我可以捕鱼了。呜呼！猴子学渔夫捕鱼的样子，把渔网用力地撒出去。咦嘿！可是没想到，渔网却扑通一声，渔网就这样掉进了河里，被水给冲走了。猴子很失望地说：哎，怎么会这样呢？渔夫在捕鱼看起来明明就很容易，为什么我做起来却那么困难呢？寓言小智慧，我们只看到别人表面的轻松，其实他背后可是付出了很大的努力哟。结束。